大货车上一张张叠高高的福慧床是救灾物资，从中国大陆运到宿务，终于抵达奥莫克。当地乡亲纷纷投入志工行列，其中不乏家庭主妇来回搬运不喊累。他们都是海燕风灾后涌出的志工，这次同胞受灾也挺身而出。菲律宾去年受到规模6.5强震重创，卡林加镇最严重。此际援建大爱村，让灾民安身。后来得知许多人睡在地板上，又送来福慧床。Masaya kami kasi dito na kami mahiga. Di na kami mahiga sa sahig. Masaya kami sa aking anak. Yun lang. Salamat. Salamat. 慈济志工惦记关心乡亲的生活，希望舒适又方便的福慧床能让每个人夜夜好眠。台新闻菲律宾报道。